幾個月，職工盟不斷受到官方媒體的攻擊，民陣、教協、支聯會甚至石牆花等等的事擺在我們面前，其實我們已經很有心理準備，在這個這樣的新形勢底下，職工盟可能再沒有生存空間。最近這兩個星期，我們有成員陸續收到更多的訊息，我們感受到如果繼續運作職工盟，可能會令到成員面對人身安全的威脅。好，OK 的，咁就設計嘅朋友，係啦，好，中間。